Hello， 大家好，我是小万，很高兴我们又见面了，欢迎收看本期精彩内容。很多人刚刚接触仙道，没有任何沟通能力，这成为大家理解认识仙道的最大障碍。更多的人愿意相信眼见为实，但仙道的东西并不是仅仅凭肉眼就可以看到的，因此要开天目，以借此来作为我们认识阴性社会的开始。下面给大家介绍一种开天目的功法，希望大家能够由此而真正的走进仙道的门槛。此功法是一种气功功法，分动静两部分，简单易学，安全可靠，几乎没有出偏差的可能。静功部分最好是夜间修炼，找一静室，近窗可以照到月光的位置盘，面向窗户，双臂平伸，手与小臂成直角，手心向内，左手在外，右手在内，平搭重叠，拇指朝天，双腿不动，腰向前弯曲，手臂下沉，保持与上身成直角。当头的位置达到原来手臂平伸时的位置时停住，恭恭敬敬向天上齐靠。皇天后土，弟子秉礼，请借天地之力助弟子打开天目。然后站直再拜，三拜之后盘膝坐下，如果条件允许，尽量让月光照在身上。接下来双手掌心向上，手指舒展，自然而轻松地平放在双膝上，含胸拔背，注意背一定要直，双肩微微前耸，下颌微收，双目微合，闭上也可，但最好是睁开，全身放松，保证没有肌肉处于紧张的状态。静静地坐一会儿，使心跳及血液流动慢慢平缓下来，意想天目的位置有一颗明亮的珠子，想不出来的人可以开灯看一眼，或用手电照一下眼睛，然后把眼睛闭上，这样会有一个视觉残留，想象的时候就可以以此参照，然后意想印堂好像开了一道缝，月亮的光华以及宇宙中一切对我有益的声光电等能量汇集成流，通过这道缝注入此珠。当我们感觉到珠子变大时，再用意念把它压小压实，而光华则不断增加，慢慢的慢慢的，珠子越来越亮，有一种刺目的感觉。我们的大脑好似存在于一个明亮的光团之中，我们的心无限的平静。注意意想的时候思维要缓慢，好像有人在用平静而缓慢的声音在提示着每一步。这个过程每次修炼不得少于15分钟，然后收工。气功中有一句话叫练功不收工，到头一场空。收工是个很重要的步骤，这样才能把吸收来的能量保存下来。收工的方法是意想宇宙中的能量向天目注入流量，逐渐减小，直到停止，开着的那道缝慢慢闭合，然后意想所有的能量保存下来，不断的凝聚压缩，随后用双空掌轻拍头顶三次，意想全身散流的能量汇聚于天目，收工。收工后眯上双眼，用一只手手心冲下，五指指向白墙，可以用肉眼看五指前端有光柱或者气流。看手指上的光是初期的辅助锻炼，看到手指的光柱后，慢慢去观察人体的光照。在人体的外部都有一层光环，根据不同的明暗色彩，也可以判断身体不同部位的健康状况。随后再用天目去感知，这也是对天目的进一步锻炼。个人经验，不是每次都能完全臆想出来一个珠子，而且开始不会很亮，没有刺眼的感觉。有的时候那个亮珠也不是亮珠，更像一盏探灯，在来回扫射，偶尔才直射到你的双眼，这时才有刺眼的感觉。敏感型的人会感觉有异象分成或黑影在眼前闪动，不可追看，继续做该做的，不要走神。另外在这里要特殊强调一下，臆想的时候一定要想对我有益的能量。说实话，这个功法并没什么特殊性，可能大家在社会流传的功法中也是比较常见的，但是请你们记住，本人传的功法最值钱的就是这四个字。这四个字在大家所能接触到的社会上普遍流传的功法中绝对是看不到的。很多功夫的真传与普传可能就是一句话，而这里就是这四个字，就能使练功的人减少无数的波折。等到大家对气功有了足够的认识的时候，就会明白这四个字对修炼气功的人有着多么大的意义。动功部分，动功的修炼条件要稍稍苛刻一点，要求只能在早上太阳初升时修炼，以免光线太强对眼睛造成伤害。
方法：双脚分开与肩同宽站立，含胸拔背，双手自然下垂，静静站立，使心跳与血流平缓下来后，闭上双眼，双手缓缓抬起，指背相贴，手指并拢，指尖指向前额，意向双手使劲儿，很费力地将自己的脑门扒开一道裂缝，大脑被我们的双手扒成左右两部分，松果体被显露出来，然后意向对我有益的太阳光形成一道瀑布，由这个裂缝灌入，冲击着松果体，并被其吸收。接着意向双手放松，这个裂缝慢慢合拢，双手按原来的轨迹回到身侧。这个动作重复27次，然后静静站，自然站立，看向太阳3秒钟，再闭上眼睛，意向这个太阳被留在了天幕的位置，静静观看。慢慢我们会看到它有不同的颜色，再按着某个方向旋转，保持3分钟左右，吸气，收工。收工的方法与进攻相同，略。同样要注意思维的舒展，好像有一个缓慢的声音在提示。无论进攻还是动工，都要注意呼吸，要保持呼吸的绵长舒缓，但又不要做深呼吸，不可使肺中空气过少，以避免因增加肺的工作量而造成伤肺。当我们做到随时可以意想出光珠后，可以在夜深人静的时候用意念催动这个珠子，把它当成一个光源去照亮我们身体任意的位置，我们会看到体内一些模糊的图像，好像在一间黑屋里用一盏非常昏暗的小灯照东西，但随着功力增加，图像会越来越清晰，也会有不同的颜色显现，这个就是内视。想看阴性社会的东西，首先就要学会内视。内视会看到一些血色的东西，会看到骨质的结构、内脏的形象。有些人会感觉恐惧，这时一定要保持冷静，慢慢退出来，以免出现气岔、瘀滞。一旦发生感觉堵滞，可用空掌轻拍，或是用掌心逆时针按揉。温养天目，直立，全身放松，双手类似于拿2个酒杯，不过双手不要紧张，虎口冲天，四指微弯，拇指伸直，和喝酒时候拿酒杯差不多，双手对称，双手指尖距离不超过10厘米，也不要接触上，拇指在眼眶下部，四指在眼眉上，然后双手向前画一个弧线，滑落到下丹田，让掌根部分对着下丹田，做的时候从下面到上面，然后从上面原路返回，算是一次。不过不要与身体有接触，不要任何意念，做得随便自然，速度不要很慢，类似于老太太锻炼甩手之类的。做的时候应该会感觉到手能从丹田带出来一股真气直冲眼睛，每天早晚各做一次，每次36个来回，然后双手搓热捂住眼睛到手心不热为止，最后看一次手上的光柱，什么时候能看到手上的光柱颜色、气流旋转方向为成功。社会上流传的功法基本都有些残缺，因为有些内容属嫡传，密不外泄，而今天本人在这里传出的功法，对相应的部分做以补全，是真正的完整的功法，认真按照每一个步骤修炼，就不会出现偏差。气功讲百日筑基，就是最少要坚持100天才算入门。既然修炼天目，就需要知道真正的天目，不但可以看到阴性生命，还可以完全替代肉眼看到现实之物。真正达到天目大开的人并不多，那些能看到一些阴性物质的人，勉强可以叫相眼，不可混淆妄言，免生笑话。开天目不是一朝一夕能做到的，能打开相眼，对认识阴性社会就有了极大的帮助。想真正的打开天目，还是要经过漫长的修炼过程，还请大家在练功的过程中保持一个正确的态度，清醒的理智。今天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吧。